走走走，你快走，赶紧回老家去！烦死了，一天天打呼噜打这么响。儿子，这老家的房子又破又旧，你让妈怎么住啊？你自己想办法。你打呼噜的时候想过我睡不好吗？赶紧走！干什么呢？这么吵？妈没事吧？媳妇，干啥呀你？我妈她自己回老家了，她这里住不惯。什么妈要回老家？我都听到了，你要把妈赶回去啊？妈来这半年了，天天打呼噜，我天天睡不好啊！就因为这点小事儿，就打个呼噜这么点小事，你就要把妈赶回老家啊？小事。她昨天打呼把我震醒了，我从床上摔下去了，今天腰间盘都突出了。医生说至少在家休息半年。还有你现在也怀孕了，马上就要生了。她在这，我们俩都不好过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戴小峰，你有没有良心啊你啊？这房子谁买的？这房子100多万，你妈出了80万，当时啊，她所有的积蓄一辈子老本都买房子了，你让她回去现在去住哪儿啊？你给我打住啊，这是两码事哦。现在哪个父母不给自己孩子买房子的啊？他打呼噜我有什么办法？我休息不好，我现在暴躁的很。不是有你这么当儿子的吗？哦，你妈给你买房子，让你娶媳妇是理所当然的呀，你怎么那么不孝顺呢你？我告诉你啊，戴小峰，你也有老的那天。你看看，我马上就要生了，你马上就要当爸爸了啊！以后你儿子这么对你，你心寒不寒呀？等你姥姥把你赶出去，你这气死我了！妈，你过来，没事啊。反正老婆啊，今天打呼噜的事情必须解决，如果解决不了，那我出去住好吧？你儿子，儿媳妇都是妈不好，妈打呼噜也控制不住。妈，你别担心啊。等我一会儿去收拾他，没事的。打呼噜这个事儿，我想办法，总能解决的啊！你放心，这就是你的家，你安安心心的住着。我还等着我生了孩子，你照顾我坐月子呢，是不是？啊，没事。哦，对了，我有个朋友在养老院做护工，你想想，这养老院老人那么多，肯定有打呼噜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给他打电话，他指不定有办法呢啊！喂，杨哥。哎，丹丹，不好意思打扰了，在忙没有啊？哦，我刚给老人洗完衣服了，你有啥事啊？是这样的，我问问你啊，那养老院的老人有没有打呼噜的呀？哦，那太多了，那10个老人有9个打呼噜的。妈，你看，打呼噜很正常啊。是这样的，杨哥，哎呀，我妈呀，她就是也是打呼噜严重，你那儿有没有解决办法呀？有的，那太简单了，1分钟啊，我就给你解决。真的呀？哎呦，那杨哥，你能不能赶快来趟我家，10万火急，你帮帮我。这么严重啊？那行，那我马上过来。行，好，谢谢啊。哎，没事。哎呀，妈，有办法啦！那太好了。哎，来，小伙子快坐。阿姨好。杨哥坐。你好。来，丹丹。杨哥，你太客气了。你说我们找你来帮忙，你还给我们带东西。哎呀，咱都老同学了，是不是？阿姨。小伙子，这不是因为阿姨睡觉爱打呼噜嘛，然后影响一家人的休息。你看这丹丹肚子也大了。没事，阿姨，我这次来啊，就是给你解决这个问题的呀。是吗？是不是年纪大了都不中用了？跟年纪没关系，跟胖瘦也没关系。那个杨哥，那到底怎么回事？我妈为这个事儿可烦心了。丹丹，你家里有没有那个生姜？哦，炒菜用那个。哎，你给我拿一点。行，我给你拿。哎，好。阿姨，你放心太感谢你了。没事。是不是这个杨哥？啊，丹丹，阿姨，有了这个生姜啊，我1分钟就给你解决。太好了。这家家户户都有这个生姜，但如果你还是只会拿它来炒菜的话，那你就亏大了。这个生姜对我们打呼噜可是有大用处的。打呼噜啊，虽然是个小问题，但是它会影响到咱们家里人的休息时间，久了呀，也会影响到他们的健康。尤其是家里有小孩的，打呼噜啊，会影响他的注意力，导致他的成绩啊直线下降。所以啊，咱们一定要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。99%的人都不知道，只需要一个简单的小方法，就可以让那烦人的呼噜声瞬间熄火。如果您的枕边人或者咱们家里人每晚都鼾声如雷，吵着您翻来覆去，根本没有办法好好休息。今天呢，我就免费的分享一个小技巧，让你每晚啊都能睡一个好觉。为了防止这条视频以后找不到，您可以先点一个小红心以及大拇指，咱们先收藏起来，并且转发给咱们身边的家人和朋友们，咱们一起来帮助更多的人。大家好，我叫欧阳，大学学的就是这个耳鼻喉专业，毕业啊，为了小时候的理想，在养老院当起了护工，这一干啊就是10年。
我相信啊，10个人里面有11个人都不知道打呼噜的真正原因，既不是喉咙的问题，也不是舌头在捣乱，更和睡姿啊没有太大的关系。咱们呀得找到问题的根源，才能彻底的解决。我一直在强调，打呼噜的本质是鼻腔太窄，它空气啊没有办法顺畅流通，只能被迫用嘴巴呼吸，那自然而然就会打呼噜。如果您家里有鼾声如雷的人，先别着急去做各种各样的检查，您只需要用我接下来分享的这个小方法，不用花钱，也不用费太大的劲，顺其自然就可以把这个给改善掉。我给打呼噜的家人们呀，用的就是这个小小的止鼾器，你可别小看它呀，它可不是智商税。它上面啊有2个小磁石啊，它能够轻轻的撑开，从中间把鼻腔给扩开，让空气的流量大大增加，让您一整晚都能够顺畅的呼吸。起床以后啊，喉咙啊也不干了，整个人都是精神饱满，容光焕发。而且啊，它采用的是这个软硅胶的材质，戴起来呀特别的舒服，平时携带起来呢也特别的方便。你不管是出差还是旅游，随手把它放到包包里或者口袋里啊，随时随地都能睡个好觉。关键它清洁起来也是简单方便，用水一冲就干净了，还能够循环使用。如果咱们家里有打呼噜的人，真的建议多备几个。如果孩子在学校宿舍，你也可以让他给打呼噜的室友带上几个。如果你也想试试这个止鼾器，不知道去哪里购买，或者担心买错的，可以点击我的头像看一看。头像下方呀有一个商品橱窗，里面有小小的止鼾器，咱们用上以后啊，让你整晚都能睡上一个踏实觉。下方直播间也正在讲解。老板，这已经是我们找的第18个村子，咱们还找吗？找。好，走。哎，老板，这有个人躺在这儿，起来，起来！哥哥姐姐，你们好。好什么好？你躺在我们车前面干嘛？夏夏，别人还只是个学生。小姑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哥哥，我不小心把你们车子给刮了。什么？老板，这……没事儿，小姑娘，就这么点划痕，没什么影响。哥哥姐姐，实在不好意思。这个是我身上所有的钱了，赔给你们。小姑娘，真不用了，你快回去吧啊！真不用吗，哥哥？真不用。这枚玉佩怎么跟我的一模一样？难道他就是？不对呀，他年纪这么小。哥哥，那不用赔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等一下，小姑娘，哥哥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这枚玉佩是哪来的？这枚玉佩是我姐姐给我的。那你姐姐人呢？她在哪儿啊？啊，我姐姐在附近的公园担保。哥哥，你问这个干嘛？哦，哥哥没别的意思。哎，那你姐姐叫什么名字啊？哥哥，你也太奇怪了吧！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老板，这……跟我去看看。好。哎，你有看到人吗？没有啊，老板。接着找。好。这2个人也太奇怪了吧！姐，我被人跟踪了。被人跟踪啊？没事吧？怎么回事啊？因为我把那人车给刮了。但是他没要我赔钱，一直跟着我。那他人呢？现在还跟着你吗？还好我聪明，后面把他甩了。哦，对了，姐，他后面看到我的玉佩之后呢，一直打听你来着。打听我？玉佩？难道他是阿峰哥？
深夜大雾里的灯。姐，咱不想那些了，我要给你讲个好消息，你这个玉佩真的能带来好运，我考上了。考上了，华清大学，妹妹，你太厉害了。那可不，可不能骄傲啊！太好了，咱们龙家呀，可算是出了一个大学生了。爸爸妈妈在天之灵也能放心了。小米，以后这书啊，一定要好好念啊。可是姐，我这大学学费1年小1万呢，咱们家有钱吗？没事，姐明天啊就发工资了。小米，你只要好好读书，其他什么事儿都不用操心啊。姐也下班了，走，回家包你最爱吃的饺子，咱们好好庆祝一下。好，姐，我最爱吃饺子了，这个玉佩还给你。好，那咱回家吧。回家喽。峰哥，是你吗？老板，咱们新研发的产品已经出来了，我一会儿给你送过去。好的，你抓紧一点啊。等一下，老板。怎么了？老板，我看到昨天带玉佩的小姑娘了，她姐姐也在。什么？他们在哪儿呢？就在公司附近的公园里。你在这等我，我马上就到。好。夏秘书，他人呢？老板您别急，你看他在那呢。来，小伙计，这是你3个月的工资。谢谢你啊，杨主管。啊，那我先走了。杨主管，这不对啊，我工资不是1个月5000吗？您怎么只给我发了3000啊？是，你1个月5000没错，但是现在天气这么热，你拿个2000孝敬我，怎么了？杨主管，这不行啊！我妹妹她考上大学了，正是要用钱的时候，您要是把工资给我扣了，她就念不了书了呀。念不了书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要不，那你们呀，跟你一起干保洁得了。那不行啊，杨主管。行了，你再多说一句啊，给我滚蛋！哎，杨主管，姐，老板，您发小好像过得不太好啊。夏秘书。好的，老板。姐，要不这大学我就不念了，我不想你那么辛苦。胡说什么呢？好不容易考上的大学，怎么能不念了呢？你别担心，学费姐砸锅卖铁也会给你凑齐了。可是姐，你好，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了。您是？姐，他就是昨天跟踪我的那个人。你想干什么？不是，你们误会了，我不是坏人。我想问你一下，你是不是叫龙丹丹啊？你怎么知道我名字的？你真是丹丹，太好了，丹丹。其实我是老板，夏秘书，我的东西呢？老板，这是您要的100万，请您拿好。行，那你先回去吧。等一下，老板，还有点急事需要您处理一下。这每天都需要吃饭，每顿都要洗碗，可是咱们长期泡水、接触洗洁精或者洗洁剂是非常伤手的，所以咱们建议大家不管是洗碗或者是做卫生都要佩戴手套。这个呢，就是咱们公司全新升级的丁金手套，着急您看一下，给定个价格。这个丁金家务手套啊，我自己每天都在用。它呢厚薄适中，戴起来啊非常的服帖，不仅可以保护双手，还不影响干活。像平时咱们刷个锅、洗个碗、做卫生都可以用。而且啊，它做了加长的处理，并且呢收紧了袖口，脏水油污啊都是不会倒灌的。手指间呢也全都是防滑的颗粒，手感特别好，不怕打滑。咱们中途啊接个电话、玩个手机都是非常灵敏的。而且啊，它是食品级的材质，能够放心的直接接触食物。像平时咱们带着它和个面、拌个凉拌、包个包子、吃个海鲜等等都是可以的，既防水又防油。
关键呢，它还不是一次性用完，咱们用水洗一洗，下次可以接着再用。无论咱们怎么扯，它都是不会坏的。为了让叔叔阿姨们能够买得起、用得上咱们这款新品啊，本来9块9到手10只的钉金手套，今天给大家再多送10只，9块9到手整整20只，还给大家包邮到家。不是吧，老板？9块9到手整整20只，核算下来1只不到5毛钱，而且它是可以重复使用的。您确定这么定价吗？我确定，但是还不够。今天呀，我还给大家准备了家庭必备油污净，它可以深层清洁、软化瓦解油垢污渍，像油烟机、灶台、排风扇、瓷砖、玻璃等地方啊都可以使用。而且呢，它里面是植物萃取的，不仅可以快速的分解油污，还气味温和不刺激，搭配咱们的钉金手套使用，再合适不过了。这样吧，为了让大家都能用上咱们的产品，我决定给大家上一个组合套装。20只钉金手套，外加2大瓶的油污净，一共到手22件套，只要19块9。想要的家人们可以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主页商品橱窗，或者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直播间购买。今天拍下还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，拍的越多还越划算，你去安排吧。老板，20只钉金手套，再加2大瓶油污净，一共到手22件套，只要19块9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安排。你是？丹丹，我是你峰哥呀。峰哥，真的是你？20多年了吧？好久不见。是啊，好久不见。丹丹，我这些年找了不少村子，怎么都找不到你，你怎么不在老家待着？10年前，我们村里发生了一场洪灾，我爸妈在那场洪灾中发生意外走了，就留下我跟小米2个。当时小米年纪还小，为了养活他，供他读书，就带着他来城里打工了。这些年，我一边打工，一边到处都在找你。丹丹，这些年苦了你了，是峰哥来迟了。没事，以后啊，让我来照顾你们。这张卡里有100万，你拿着。峰哥，我怎么能要你的钱呢？有什么不能要的？丹丹，你可别忘了，你小时候说过，长大之后要嫁给我的。咱们的情谊啊，不是这些身外之物可以比拟的。走，你们俩跟峰哥回家。走，咱们回家。好的，姐夫。来，媳妇儿，你看看谁来了？小妹、妹夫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怎么不欢迎我们来呀？是啊，嫂子。妹夫、小妹，你们这说的什么话呀？当然欢迎了。那我刚好做了饭，进来坐吧，咱们一起吃。行了，先坐下吃饭吧啊。来坐。不是吧，哥？怎么了，小妹？你说嫂子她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妹夫好不容易来一趟，她就弄这么几个菜打发我们呢？小妹，你们今天过来呢，你哥也没提前跟我打招呼，所以啊，没来得及准备。这样，中午先随便吃点，晚上再做你们爱吃的啊。行吧，凑合吃。开饭吧。等一下，你去把妹妹妹夫的行李拿到次卧去啊。这小妹跟妹夫这次来，怎么还带了行李啊？哥，你没跟嫂子说啊？还没来得及。老公，说什么呀？嫂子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我跟你妹夫啊，以后就住这儿，不走了。不走了？啊，老公，小妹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小妹跟我妹夫马上就要结婚了，
老家的房子那么破，怎么住啊？所以我就让他们俩搬来喽。那他们要过来住多久呢？老公，这种事情你怎么不提前跟我商量一下呀？怎么？我听你这意思是不欢迎我们呢？不是不欢迎，只是太突然了，没有个心理准备。那先住下吧，回头等你们俩新房子定下来了再搬出去。嫂子，你明知道我们现在一穷二白，还给我们提新房子，你挖苦我呢？哥，不是我说你，一家人哪壶不开提哪壶干什么？对了，咱俩不是有2套房子吗？这套150平，还有套80平的，拿一套出来给小妹妹夫结婚用。老公，这那行吧，那我回头我把80平的那个房子收拾出来，你们先用。不是嫂子，80平也太小了吧？我们俩可是用来结婚的，到时候宾客来了，看到了不笑话我们呢？就是，这结婚嘛，谁都图个面子。你下午收拾收拾，咱们把这150平的给小妹住，我们搬去80平那个啊。老公，这小妹跟妹夫他们2个人80平的应该也够了吧？你说这150平的，咱们都住那么久了，而且还有小宝呢，搬出去多不方便啊！有什么麻烦的？不就搬个家而已吗？能有我小妹结婚重要吗？你个娘们儿怎么分不清主次呢？就是，嫂子，你是不是盼不得我好啊？小妹，我怎么会不盼你们好呢？咱们都是一家人啊！行，明天啊，我们就搬出去。这150平的房子，你俩先用着。算你还懂点事儿，吃饭吧。哥，还是你心疼我啊！我跟你妹夫啊，下午正好有空，咱们去把户过了。行，没问题。不是老公，怎么还要过户啊？当然要过户了，这房子得是自己的名字，住着才安心，你说是吧，哥？没错，媳妇儿，下午啊，跟我小妹一起去过户啊。不是，小妹，我是答应把房子借给你们住，但我没说要送给你们啊。嘿，你哦，我算是看明白了，感情你们3个早就商量好了，就准备把我的房子骗走是吧？什么你的我的呀？咱们都是一家人，需要分你我吗？可是这套房子是我爸妈婚前给我们买的婚房啊，还有那套80平的也是我爸妈买的呀。因为我是远嫁，他们想着过来看我的时候能方便一点，而且他们还准备以后老了过来养老呢。你现在让我过户一套给小妹和妹夫，那以后我爸妈他们过来住哪儿呢？龙丹丹，你脑子有洞吧？啊，你爸妈都年过半百了，搬过来干什么？老老实实在那边待着不好吗？还有啊，我才是这一家之主，这房子必须得过户。那我今天要是不答应呢？不答应是吧？那行，龙丹丹，你敢不去过户，张亮就离。老板，不好意思打扰您了，有点急事儿需要您处理一下。吴秘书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什么事快说吧。是这样的，这每天都要吃饭，每顿都要洗碗的，可是长期泡水接触洗洁精或者清洁剂是非常伤手的，所以呢，建议大家不管是洗碗呢还是打扫卫生，都建议把手套戴起来。这是咱们公司的新品丁金手套，早姐您看一下，给定个价格。好的，这款丁金家务手套，它的薄厚适中，戴起来呢非常服帖，不仅可以保护双手，而且呢还不影响干活。像平时咱们刷个锅、洗个碗、做卫生都是可以的。它还做了加长的处理，而且收紧了袖口，脏水油污啊都不会倒灌。手指间呢都是防滑的颗粒，手感特别好。像我们打电话呀、玩手机都是可以的，非常的灵敏。而且它还是食品级的材质，能够放心的直接接触食物。平时咱们带着它和个面、拌个凉拌、包个包子、吃个海鲜啊都可以，既能防水防油，关键呢它还不是一次性的，用完之后用水洗一洗，下次还能接着用。而且它无论怎么扯怎么拉，它都是不会坏的。为了让叔叔阿姨呢都能用上咱们家这么好的产品，
那我就定一个实惠的价格，原本9块9到手10只的顶金手套，今天9块9再给大家多送10只，一共到手整整20只，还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。9块9到手20只，一只算下来才不到5毛钱，而且它还可以重复使用。您确定这么定价吗？我确定，但是还不够。今天呢，还给大家准备了家庭必备油污净，它可以深层清洁、软化、瓦解油渍、油垢。像我们的油烟机呢、灶台、排风扇，还有瓷砖、玻璃等地方都是可以使用的。而且它是植物提取，不仅可以快速分解油污，而且气味温和不刺激。搭配我们的丁金手套去使用呢，再合适不过了。这样吧，为了让叔叔阿姨们呢都能用上咱们家的好产品，那我今天给大家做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，20只丁金手套，再加上2大瓶的油污净，一共到手22件套，只需要19块9。需要购买的家人可以点击我下方头像来到主页商品橱窗，或者点击我下方头像来到直播间。今天拍下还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，拍的越多越划算。吴秘书，你去执行吧。不是吧，老板，20只丁金手套外加2瓶油污剂，一共到手22件套，只需要19块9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这就去安排。龙丹丹，你现在生意都做这么大了，你缺这套房子吗？这是一套房子的事儿吗？是你根本就没尊重过我。戴小峰，咱们俩结婚以来，你有为这个家付出过什么吗？你每天要么就是跟你的狐朋狗友在外面胡吃海喝，要么就是在家躺着玩游戏。是我一个人撑起了这个家，这些都不重要就算了，可是我才是你老婆呀，我跟你才是一家人啊，你为什么总是要帮着外人呢？你有些时候想帮你小妹，我不是不同意，但凡事总得有个度吧。你今天为了他们，居然想跟我离婚，你觉得合适吗？你身为一个男人，既给不了我物质生活，也给不了我情绪价值，我图你什么呀？龙丹丹，你居然敢这么说我，翅膀长硬了是吧？我告诉你，凭我的长相，追我的人从这里排到了法国，不想过了是吧？行，那咱俩就离。动不动就用离婚来威胁自己的老婆，你算什么男人啊？行，戴晓峰，我今天就随了你的愿，这个婚咱们离定了。你，哼，哥，咱就跟他离，跟他离了以后啊，我再给你介绍一个比他漂亮100倍的。对，我就跟他离。这男人40一枝花，龙丹丹，你再看看你自己，离了婚还带个娃，我看谁敢要你？行，戴晓峰，咱们今天就离。不过我告诉你，这套房子属于我的婚前财产。你还有你小妹，你们一家3口现在就收拾东西，给我滚出去！家人们，像他们这样厚颜无耻、贪得无厌的一家人，我把他们赶出去，你们觉得我做的对吗？下雨了，下雨了，老婆。不是，老婆，你干嘛泼我啊？我泼你啊！你说你睡觉就睡觉，你呼噜声打到震天上，你打雷啊你！我最近太累了吧？再说了，我不是把房间都让给你，我都睡沙发了。你睡沙发有什么用啊？我在房间里打那呼噜声，我听得一清二楚，那个楼上邻居估计都听到了。没那么夸张吧，老婆，应该是我最近太累了。你看我现在白天上班，晚上我还去做兼职，我今天腰都闪了，我睡得早了一点吧。哦，你觉得腰闪了痛了是不是？我腰都痛了好几个月了，你还说你累了，我不累吗？戴晓峰啊，我肚子那么大，我都快生了。你就算不心疼我，这孩子是你亲儿子吧？啊，我睡不好觉，他要不要睡觉呀？老婆，这打呼噜我也控制不了啊，这哪个大老爷们不打呼噜吗？我跟你说过没有？我让你去看看，我说的这是毛病得治，让你去看你又不去。这个打呼噜它算什么毛病？再说了，去看个医生不也白白花冤枉钱吗？你都要生了，我们要省着点嘛。我告诉你，戴晓峰啊，你今天去不去看？要么你去看，要么我收拾东西，我今天晚上直接回娘家。别，你别生气，我就睡不好觉，我这日子怎么过嘛？我知道，我的错，这样我明天醒过来我就立马去看。什么明天啊？我今天晚上我忍不了了。你那个同学叫欧阳的，他到大学不学的耳鼻咽喉吗？你去找他呀。你现在大半夜的去吵，大半夜怎么了嘛？2个大男人能出什么事儿？你去啊。
你不去我走。啊，别，我去，去不去啊？我去，我现在就去。去啊！你慢点儿。小心点，您的老腰。气死我！按时吃就行啊，拿好，慢走啊。欧阳，哎，阿峰，你怎么来了？好久不见了啊！对呀，过来看看你，来，不用，戒了。啊！这么晚过来，你是身体不舒服是吧？没有，我身体好的呢。哎，这也没下雨啊，你这衣服怎么湿了？被丹丹给泼的。被丹丹泼的？嗯。哎呀，他干嘛泼你啊？他，哎，这那个什么，我说了你别笑我好吧？哎，不会的，我睡觉打呼噜把他吵醒了，他没忍住。就因为这个啊。那时候咱们搁一个宿舍的时候，就你呼噜声最响，我们都睡不好。怎么这么多年了还没好啊？更严重了，现在越打越响了都。还更严重啊？你忘了我是学什么专业的啊？所以这不找你来看看了。没事，在我这里啊，几块钱的事情，1分钟啊就给你解决了。真的？真的。大家好，我叫欧阳，大学学的就这个耳鼻喉专业，现在啊开了一家诊所。我相信10个人里面有11个人啊都不知道打呼噜的真正原因，既不是喉咙的问题，也不是舌头在捣乱，更和睡姿没有大的关系。咱们找到问题的根源，才能彻底的解决。我一直在强调，打呼噜的本质是鼻腔太窄，空气没有办法顺畅流通，只能被迫用嘴巴呼吸，那自然而然就会打呼噜。如果您家里有鼾声如雷的人，别着急去做各种各样的检查，您只需要用我接下来的分享的这个小方法不用花钱，也不用费太大的劲，顺其自然就可以把这个给改善掉。我给打呼噜的家人用的就是这个小小的止鼾器，你可别小看它它可不是智商税，它上面有2个小磁石，它能够轻轻的撑开，从中间把鼻腔给扩开，让空气的流通大大增加，让你一整晚都能够顺畅的呼吸。起床以后喉咙也不干了，整个人都是精神饱满，容光焕发。而且它用的是柔软硅胶材质，戴起来特别的舒服，平时携带起来也比较方便，不管是出差还是旅游，随手把它放到包包里或者放在口袋里，随时随地都能睡个好觉。最关键它清洁起来很简单很方便，用水一冲就干净了，还能够循环使用。如果咱们家里有打呼噜的人，真的建议多备几个。如果孩子在宿舍你也可以让他给打呼噜的室友带上几个。如果你也想试试这个止鼾器，不知道去哪里购买，或者担心买错了，可以点击我的头像去看一看。头像下方有个橱窗，里面有个小小的止鼾器，咱们用上之后让你整晚的都能睡上踏实觉。下方直播间也正在讲解。